如何擦玻璃更干净？擦玻璃是搞卫生中的一项大工程，光用毛巾要想把玻璃窗户擦得光洁锃亮，还真不是件容易的事。今天就让几分钟网来教大家如何利用废旧报纸擦出一扇光洁如新的玻璃窗户。你将需要报纸、食醋、水、毛巾。第一步，将毛巾浸湿，用湿毛巾先把玻璃擦拭一遍，去除明显尘垢。第二步，在水中滴入适量的醋，调匀。第三步，将醋水轻轻拍在玻璃上，然后用干报纸进行擦拭。用干报纸代替湿毛巾，这样不仅不会有沾毛屑的困扰，而且可以把玻璃擦得格外明亮。你知道吗？报纸的纤维细腻柔软，能用机械的方法刮掉污垢，对玻璃的影响比较小。另外，报纸上有层油墨，可以令玻璃更加光亮。